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杰克，今天找了一大群人来进行宝可梦对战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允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优衣。嗯，我是 Bio Bio。Hi， 我是小 T。阿纪，安心。哎呀，我是人见人爱一下沈月的酱油。嗯，好啦，那么本次的对战呢是久违的闪电杯哦。你看，有些人手上其实有手环，就代表你有参加过第一届的闪电杯。对，啊、那么是啊，我也有啊，我也有啊。可是我不知道我的手为什么剩下我跟团团有手环，就是有充值跟没充值的差别，有氪金跟没氪金啊。我知道要输入 VIP 六六六啦，对不 对, 對, 對, 對？会有东西拿，会有东西拿。VIP 六六六，我也想要。那我这一次的比赛呢，是暌违三年的，就是测试场啦。因为之前就是因为有一些技术上的问题，所以导致不能举办哦。那么这一次呢，也非常感谢就是这两位大大，一个是 GT86 跟 CHI， 他们两位呢是从 PGST 宝可梦伺服器的两个管理员。那这一次的伺服器呢也是他们提供的，跟技术上的一些小东西也都是他们帮忙用的，非常感谢他们。好啦，那么大家对宝可梦熟悉吗？不少。好吧，好吧，我们现在前面这里。啊，对，是教学区。我只知道闪电闪电，我知道，我跟他很熟。为什么你跟他很熟？你跟他很熟？因为我剑盾的时候就是拿他。哦，对，这是剑盾。请问他叫什么名字？我不记得。接下来中间这个是召唤一只宝可梦的，那你们可以开始要召唤一下。哎、欸，对，就是召唤，召唤炎帝哦。太好了吧！我的，这我的。好，有了炎帝之后呢，按 R 可以把它丢出来。教你，你的按键没有冲到的话，应该按 R 可以召唤。谁的炎帝那么大只啦？妖修，谁的啊？超大！你有什么跟我拒绝？你有什么跟我对决、啊？好，有了炎帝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来考验一下大家的对战能力喽。啊，真的假的？新手训练，来，只要先来打一下。啊。我的好大只，来打这一只妙蛙花，把它打死。妙蛙花，我的哈西。妙蛙花，好，打死它。哎、欸，那个这边有个黄金压力板，踩了可以变一百等。哦。不早说，我已经在打了。哎、欸，我打完了。你应该会拿到一个手环、欸欸。好，它可以选三个东西的手环、眼镜跟项链、欸。对，那三个功能都是一样的，就只是携带在哪里而已。好，我们过完新手训练之后呢，来出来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正题了，就对这个比赛报名处按右键，有一个八人练习赛，然后按下确定，然后说你比赛报名成功。好啦，那么来讲一下规则哦，因为今天我们是八个人，那前三局呢，就是大家是打一个瑞士制呢，就是另一个说法就是积分赛啦，打一局呢会有胜跟负，胜是三分，然后负的话是一分。然后你们只会遇到相同胜败数的人而已，除非是奇数才会遇到不同胜败数的。好，那么我们这个比赛比完三局之后呢，会有一个全胜一个全败，应该会有很多的就是两胜一败的人。那么两胜一败的人要怎么选出四个人来，就是跟那个全胜加起来的一共四个人呢，以对手胜败差去取一个名次哦。那么对手胜败差呢，就假如好今天你在前面输给冠军了，那你后面还打得不错，因为冠军是一个全胜的，所以他的对手的胜率很高，所以你可以通常可以排到很前面去，通常会有四强的机会。那假如你前面的对手呢都非常的烂，可能就可能打个一二啊，或者是零三之类的，你进入前四强的机会就可能比较低一点哦。那么等一下呢，你们进去到会场啊，会有十二个幸运方块可以让你们敲掉。那十二个幸运方块呢，有三个是特别烂的，三个特别好，然后六个是正常的。好嘞，就开到什么宝可梦就用那些宝可梦跟对方打。我们前三场呢是用四只宝可梦，然后到了四强赛才是用六只哦。哦，有了，大会报告，大会报告，可以看上面那个 VS， 他们会出现人物。哎、欸，我们不先抓宝可梦吗？怎么开始要先打、啊？不是，但是进去才开始抓。冰之会场，冰之会场哦，会这两个是这两个是，哦，我跟小雨打，不能这样啦，一来就有个风波，打打架，哦，第三，而且我们要厮杀嘞，妖修室友厮杀。还是酱油跟波波再打一次，
我们很忙。你要赶场。哈基跟雨月，哈基跟雨月。没有啊，我跟繁星，没有改那么快，这可能还是一个小 bug， 我之后还要再修。好，那会场的话，就大家都是往这个彩虹洞冲进去的，先钻进去就对了嘛，看到洞就钻进去。好，有了，钻了，来了，啊，找到相对应的会场再进去。颜值，哎呦，我们是一般的，我们好废啊，我们好废。可不可以给点特别的？然后进来这里，进来这里之后呢，因为大家不在不同的地方嘛，你们会看到两个 NPC 在插喷跟外喷的旁边。那一个呢，你先点那个很像矿工的，爬山的，嘿，他会给你那个大师球、大葱跟粗大葱。那么大葱呢，就是拿来挖幸运方块的，然后大师球就是拿来抓的。然后到左边那个老头啊，有点秃头那一个，这边呢就是拿 Megas 的。就是你只要有需要 Megas 的话，就是直接跟他右键，然后就领出来。好啦，那我们就到各自的频道去吧。我们要互相看吗？还是都可以啊？哪一个是好的，哪个是坏的？还是中间是正常的。那我忘记哪一边是好，哪一边是坏了。反正你挖了就知道，你挖了就好烂，你挖就知道了，是不是？对对对对对。哦，多隆巴鲁托完蛋了，完蛋了！哎、欸，不一定要搞不好技能超烂，对不对？搞不好，搞不好。啊，然后就挑宝可梦吧。接受，啊、接受。灯火幽灵。对啊，你怎么是死巨蟹、啊？很可爱耶。怎么一开始就来个死巨蟹啊？先放隐形眼。哎、欸，封印了我的招式。封印了我的招式。封一下嘛，封一下。不要烤螃蟹。好啦，好吃你。不好吃啊。好吃好吃，香喷喷哦。不要再躲起来了，是不是要换人了？是，我就哎、欸，好痛哦、喔！我烧爆啊！好痛哦、喔！烧起来了，烧起来了！虽然是误打误撞，不过烧到了，真开心！哦、哇，没换掉，你打也好痛哦、喔！哦，我死了！哇，你的力好痛！对啊，我记得这一次还蛮强的。喂、欸，哇，我先死去啦，暗袭要害先击中了手啦！哇哇，没一手都可以打你耶！没关系啊，没关系啊，这样不是很好吗？哇，逆鳞，哇，你有大招哎、啊！我想想，好难哦！哎呀哎呀，这是运气的游戏啊 ！Mega 进化 ，Mega 进化了！可是我感觉我要被送下去了。下去吧，多隆巴鲁托。啊，隐形眼怎么还在啊？他一直都在啊，他会打到，他会一直存在场上。对对对，啊，我这招怎么打你啊？啊，吓你一跳！我这次好像没什么东西可以打你耶，我完蛋了。不会吧？应该可以。不是不是，真的完蛋了。真的完蛋了，完蛋了！多隆巴鲁托应该是幽灵加什么啊？幽灵加啊，不行了，要败了！不行了，还没特工还没提升上来，要 不是他没有特工哦，他没有特工，然后你加特工是？对，我应该是去了，我没了。我跟你讲，我一招诡计仿其他的仿效阳弓双倍凤凰，哇，尴尬了。欸、是不是还想要仿秀一下？我没救了，没救了！我第一局就要输，你危险了！你要被我送下去了！哇！
事没事，搞不好四强我们还会遇到。对啊，搞不好可以。下一 round， 下一 round 究竟会跟谁呢？第二阶段。哎、欸，其实已经可以看到了，你按 check 就可以看到了， check 就可以看到了。好我跟雨月，不要破坏、哦，不要破坏、欸。冰之会场，冰之会场。哦，我是高阿基耶。我跟雨月，小雨。哦，我不想跟 Bobo 打，他有后拉克罗斯。没有，你拿克虫吗？哎、欸，对，我的可以克他哎、欸，你可以克他、欸。没事，来啦，打架啦，就怕啦。对，你好凶哦。你等下就知道为什么我被克爆了。天哪，小雨就感觉就是几百只都是超进化、啊。我没有，我一直都没有。太虐了，我要来被虐了。不会啦。未知图腾，我也有，你想要吗？不用了。哎、欸，两只未知图腾啊！哦，战配率哦。好了，准备好了。好了，来吧。来上吧。上吧。你是什么？火对火是不是？对。火对火，我看一下。我好像没其他的可以用，那就直接打了。开干！我要进化了哦！一起进化。Mega 进化、啊哦！哎呦，你好痒、啊！不痛！你的应该很痛。哎、欸，太痛了吧！直接秒掉！完了！哇！是不是又要下去了呢？我是不是又要下去了？感觉我是不是一个零三的就结束了呢？我要上看这招哈！哎呦，好痛！特防降低，我是不是要出事了？你还不换只吗？要出事了、哦！因为我换别只好像也没很好啊。要出事了！出事啦！无法度。这招是什么系的啊？哎呦！气斩、要死了！要出好惨哦！要出了，他们打完了。我不知道，大见鬼！谁？哎、欸，你还避开攻击，太夸张了吧！你打自己啦！哇，我要去了！你剩几只啊？我剩一只而已啊！剩一只啊、哦！哎呦，我顶你哦！我快不行了！我要顶人了，我要顶死你了！哇，我爆了，拜拜！呀！哎呦，我好烂！我不拍宝可梦了！不要难过！我好烂，我不应该拍宝可梦系列，我是一个很废的宝可梦系列的。哈自欺欺人。每次我刚刚也被小雨打爆，小雨超好。哎、欸，我要说 ，biu biu 他血没补满就来打架了。哇塞，哇好凶啊、哦！我忘记补了啦，我那个猛推不了。他的克罗斯犯血了。哇！有了，第三阶段，是谁呢？那个雨月跟好多人，雨月你也跟太多人了，雨月你太强了，跟这么多人打，你跑到那么多人打，他既是跟小雨啦，对，然后我跟杰克啦，对，我跟团繁星跟杰克，胜率100跟胜率0的就是配对了吧？嗯。又是未知图腾，我已经抓了三只未知图腾了。好大只哦！洛丁鱼，它很大只啊。潜水。啊，你就潜下去，你怎么还在海？我水流缓。哦，以优路虎，它是哪一代的啊？第八世代哦，它是第八世代的。啊，我的火焰机怎么在？火烤。踹不到，不是很有用，再换回来，出来吧，我又回来了，
哇，太痛了吧！跟你开玩笑啦，下去吧，零三把杰克，哭啊！哦，先踢到你了，大冲压，他是射尾的哦，很秋哎、欸，拍落，哦，先打到你了，你又潜下去，潜下这边岩浆哎，很棒哎、欸，换一只。盐水，集中要害，巨藻怪 ，mega 进化，来吧，让杰克下去吧，各位观众。哦，巨藻 mega 是什么、啊？怎么办？快没救了，慢慢打，慢慢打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，爸。再一颗，看一下格斗打不打到幽灵？不行，打不到。难怪哟、喔，喷水！哇哇，完蛋了，我完蛋了，我完蛋了！喷水！我不能出龙龙死啊！你好几只我都不能出，哎呦，都是水的、欸，吓死了！退出，退出，退出！退出，退出！他要退出了，退出了，你要退出了，我零三啊！退出比赛了。如果喜欢本次的影片的话，别吝啬你的喜欢，给我们一个鼓励。订阅之后记得按下小铃铛，第一时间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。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